其实吧，那个苏老师哥哥，您说的对，你知道吗？这个人吧，有时候他比较怎么说呢？有可能是色心引起的，有可能是好奇心引起的，你知道吧？哪个色心大发？我操！哎，那个天文哥，啊？天文哥。咋了？说。他妈小蝴蝶发了一个微信，发了一个照片给八哥，我操！结果八哥没人了，我操！啊，在私聊去了，八哥哥私我聊他去妈有点，我有点惊讶呀！我把这个照片发给你啊！好啊，我天呐，我的乖呐，咋想的呢？八哥哥那个从此那个啥找到真爱了，不行，我操，八哥可以发，但是我不能发，我发了到时候谁他妈要再发到群里，就把这些哥们儿要整的给害了，他妈我就对不起你们了，笑死我我直接删了吧，我操，了！哎，等下发给删，我看啊！我操，我真删了，你给八哥要就行了。你大爷的，八哥现在一去不复返了！你给他要就行，他有我，他本来就转发给那个，我本来让他转发给那个八哥的。没事，哎，累死我了。你整什么玩意儿呢？又累死了，我操！我收拾东西啊，收拾乱糟糟的，收拾好，明天要哎。出发了。收拾不收拾行东啊，视频连麦要看看呢。我删完了，我连他好友都删了，没必要。八级那个去私聊了，八级那个去私聊了，不是侧耳去了，我也不知道，叫他没人了，我操！回头叫他上来视频连麦就好了嘛，这么简单人家不给你连呢，我操！这也的。都下午了，才出发出。你叫他就连了吗？是吧？我叫不动。我叫了这么好使吗？还我叫，操！就你说的没用的。他妈还等着转场地，不应该是早上一早出发吗？他唠谁啊？他是往后拖，使劲拖，他妈拖不动了，他就走了，还不了解他吗？这屌毛啊！完了，你说你像那个谁来着？玄宇，还有那个苏老头那哥哥，还有那个还有这还有，反正我知道三四个，那个狂风那个哥哥，你让他发什么照片？发给八哥，我操，八哥这一去不复返了吧？操，废了。